中年夫妻的生活，老公睡一间房，把被子盖得严严实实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气氛都到这了，那我也睡一觉吧。应该有的朋友会说，这么年轻分房睡会不太好，会影响夫妻生活。但是我想说的是，分房睡真香，因为我老公打呼噜，跟他分房睡之后，我睡得特别舒服。风扇就位，哎呀，变高点，哎呀。虽然说广州现在已经11月立冬了，但是还是好热。感冒了好难受，睡一下先。先睡了。